我还有点事儿，你们俩先喝吧。这么多酒你不喝，你让我们一路扛过来。我喝，你放我宿舍门口，快快上去吧，天冷。你不冷啊？不冷。哎，提前说一声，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 ！Happy New Year！ Happy New Year！ 哎，就你这怂样，算不算个男人？回去就砸你一句！哎哎，武泽，站住！